看看优酱在哪儿。优酱，你哪能卡进去啊？蛮懂的。优酱一直胆子很小，前两天打了，他下的体温就中了，后来安慰了好久才恢复下来。你这弄哈累累。哈累累。有次我们不在家，外面打雷，他吓得钻到了我房间小细缝里，然后卡在那边出不来了。最后还是外公抱他才出来。然后就在前几天，外面又下雨打雷了。打雷喽！看看优酱在哪儿。优酱，那他卡进去，哪能卡进去啊？鸵鸟，侬搿正宗鸵鸟，卡辣搿只角高头哪能，来来都打不着侬了，来来又来了。哎呀，侬身高头卡清爽了，哎呦，往里向夹，哦哟，快出来，这样出来。侬记住，侬看秋天属啥的，秋天属鸵鸟。又加上飞子已经两号都没打了，无所谓了。来，哎，哦哦哦哦哦，好。